嗨，我是青岛大魔。这一到春天呐，大风呼呼刮，皮肤干到快裂开，上妆卡粉起皮成灾难。为了让姐妹们美美过春天，咱今天必须解决这个春季头等大事。怎么着？就是这儿了，一家莲。这可是我私藏的宝藏店铺。平时皮肤不适或者日常护理，我第一个想到的就是它。你好，欢迎光临一家莲。此次到店发现门店直接大变样，环境门头全新升级，质感和舒适度都上了一个台阶。进门先安排上花茶，这种被细致照顾到的感觉真的很好。做项目前先进行皮肤检测，小姐姐说我皮肤的含水量只有正常人的一半，脸颊还有明显泛红，典型的青岛换季脸。不过没关系，今天就是来救她的。修丽可的瀑布水疗直接安排上。好，我为您准备好了房间，我们坚持一客一换，请您放心使用。他们家安排的都是独立包间，私密性拉满。看咱这次使用到的产品，从洁面到精华，甚至连防晒也是修丽可的明星产品。关键人家一家莲可是修丽可官方授权门店，正品有保障，使用更安心。先用洁面给皮肤来个清洁，之后就进入我最爱的环节，将色修精华水通过仪器猛猛注入皮肤内，再用冰岛将色修精华导入皮肤当中。在使用的过程中，就能感觉到皮肤大口大口地喝饱了水，配合美容师温柔细致的按摩器具和手法，感受直达基底的滋润。再用现场调配的面膜进行厚敷，等待的同时还会进行手部护理，全身心都能得到放松。最后还涂上了小雨伞防晒，细节到位。你看，做完后的皮肤好嫩好透亮，感觉下一秒就要掐出水来呢。重点来了，这么全套的修丽可官方授权护理，在外面做怎么也得大几百，而在一家莲居然只要138，还不到一顿火锅钱，这价格简直不要太香。姐妹们，别让你的脸再受罪了，抽个时间来一家莲，给自己安排一场修丽可瀑布水疗，水润一整个春天吧。